Made in Hong Kong 都有好多好嘢，今日就介绍香港制造绿豆木猫砂产品，以回收木卡板 upcycle 制造，解决本地废弃木卡板嘅问题。而且木猫砂吸水力强，除臭又唔错，支持环保嘅猫奴可以考虑下。我哋绿豆木猫砂啦，喺成个过程中，无论喺回收啦、生产啦、制造啦，全部系百分百香港工厂生产嘅。理念就是为了香港废弃木材给他们一个第二的生命，希望 upcycle 到我们的新产品，让香港人可以自己用得回我们的产品。如果以一包 4.5 公斤的猫砂为例，大概是两块卡板就做到一包猫砂了。我们的木猫砂在整个生产过程是绝对没有任何添加剂，它会除臭和吸水特别强，因为它是一个天然的木材，它有淡淡的木香，也可以减少猫猫的排放的尿味或者它粪便的味道。其他的产品可能它们会有添加剂、凝结剂，当猫猫它们行过舐到，它们会舐一些凝结剂落肚子，怎样都好，无论是可食用而非食用的凝结剂，对它们肠胃都不是一个健康的，长久之处是一定不好的。我哋每日回收咗卡板翻嚟之后，我哋会进行一个初步破碎啦。破碎咗嘅木材就大概我哋手臂咁长啦。咁之后会再进入下一步，就一个粉碎程序咁样嘅。全个程序会有四道除铁、三道除尘，咁样保证咧系猫猫系一个健康嘅状态，可以用到嘅产品。我哋后面身后就系一啲我哋已经粉碎咗嘅木粉啦。咁佢已经经过一个初步烘干啦，准备去压粒去做一个木猫砂噶啦。我哋身后咧系一个高温消毒同埋一个压粒嘅过程嚟嘅，成个猫砂嘅过程最重要就系呢一部分啦，就系点样去将个猫砂压制出嚟，将佢变成一个猫砂，系最后一个工序嚟嘅。我哋一般咧会建议咧，猫猫咧一开始咧就用一个两沟嘅方式铺我哋嘅木砂喺底啦，之后用翻原有嘅猫砂喺个面度。等貓貓咧，俾啲時間佢教育佢，等佢習慣咗喺個貓砂盤去廁所，再慢慢咧，再可以建議大家用一個雙層嘅貓砂盤啦。因為雙層嘅貓砂盤咧，用咗我哋嘅產品咧，木粉咧會跌咗落個底部度，咁之後咧，淨係將個底拎去沖廁所，啲木粉去沖廁所就可以了。